水顺势而行，蜿蜒而变，善假外物，且灵气十足。山安然而处，蔚然而立，挺拔俊逸，且宁静致远。所以孔子有云：仁者乐山，智者乐水。这种崇尚自然、钟情山水的文化心态，千百年来被不断追慕着、探寻着。在北京的燕山脚下，清风如履，松柏交叠，一年四季幻化无穷，历朝历代都有文人墨客隐居于此。而今的中国山水画研究院，更为这自然之美平添了一笔人文之态。院中的画家们来自五湖四海，却有着相同的生命关怀和创作理念。他们日日与山中之神对话，夜夜为水中之月模型。他们有着竹林七贤般的颖悟与旷达，在尺幅之间留意着妙赏和深情。2007年元月15日至20日，在中央美术学院美术馆，这些画家们带着各自的创作欢聚一堂，举办了师法自然中国山水画研究院作品展。他们彼此交好有年，互相取长补短，却又个性彰显。他们常常齐画共欣赏，一意相与惜，在切磋中不断创新。这次画展不仅是一次赏鉴活动，更是一次学术探讨。他们如一颗颗明星，共同构建起当代山水画的一片天空。现在就让我们一起到中国山水画研究院作品展上去，认识他们的人，欣赏他们的画。那我觉得作为一个画家来讲啊，他把这个中国的传统笔墨啊要吃透了，要掌握好，对这个中国画的理论，这要搞透，是吧？要掌握好，因为你有了这个积淀以后，然后到现实生活当中，就根据外师造化，中得心源，在现实生活这个跟大自然这个接触，去创作，去感悟，去发展，去探索。因为这样的作品搞出来的话，它是非常有这个时代的精神，有现代的这个生活气息，它能引起这欣赏者的共鸣，它能反映现在的精神面貌。横空出世莽昆仑，阅尽人间春色。飞起玉龙300万，叫得周天寒彻。夏日消融，江河横溢，人或为鱼鳖。千秋功罪，谁人曾与评说？王孟湖对于昆仑山有着难以言表的热爱，他的大气在雪域之春里得到了充分的体现。整个画面从上至下呈现出4个季节的不同风貌。山峰之上还白雪皑皑，中间的部分却已万物复苏，而近处郁郁葱葱的树木，鳞次栉比的房屋，呈现出生命的痕迹和力量。正是这种奇之又奇的景色，打动了王孟湖的眼睛，也触动了他手中的画笔。他的雪域系列创作填补了我国雪山画的空白，成为水墨山水中的一支奇葩。生活是不光是题材的源泉，也是方法的源泉。如果一个艺术家不长期的不停顿的到生活中去，不是光去画几张速写，而是坐在那儿想，看了想，想了看，甚至于闭上眼睛听听风声雨声，他就会给自己带来一种新的灵感的启发和新的形式的创造。
李春海的水墨画集合南北两家之长，既有北派的沉雄壮阔，又有南派的蕴藉深邃。初见其画，但觉笔墨劲剑，有力能扛鼎之势。细细品来，又觉空灵缥缈，藏小家碧玉之美。这种结合在九寨秋韵中得到和谐体现。那飞流直下的瀑布让人望而生畏，恍若轰鸣之音响于耳畔；那参差树木却婉媚袅娜，红黄树